清唱一个。可是我曾经对天发过誓。好听，再来一遍。可是我曾经对天发过誓，再回头一次我都该死。这是我们全新升级的 K 歌音箱，这唱歌效果不错啊。它不仅能唱歌，还能听歌，还有修音美音的功能。话筒不用了，耳机不用了，音响不用了，声卡不用了，这么多乱七八糟的线通通不需要了。这样一台设备打开就能唱歌，今天还给您配2支无线麦克风。城市的夜晚，霓虹灯璀璨，点亮黑暗，赶不走孤单。